Hello，大家好，我是 Jenny Pink，欢迎大家来到我的频道。我这两天呢就去逛街，然后呢买了几样化妆品跟护肤品，想跟大家一起分享一下。就是这三样。好，那我们现在开始吧。首先呢，就是这一个啦，这个呢是我就是个人很期待的一个产品，它是那个 Anastasia Beverly Hills 的这个 Norvina 的眼影彩盘。为什么叫 Norvina 呢？好像是说，这个 Norvina 这个她是个人，然后她是这个 Anastasia 的女儿。然后呢，这个眼影彩盘呢是她为这个品牌，以自己为灵感设计的第一个眼影彩盘。然后因为据说她本人非常的那个，就是怎么讲，非常的大胆，非常的 dramatic，所以呢，它的这个彩盘颜色也是非常让人期待。那我们现在一起来看一下里面是什么样子啊？这一盘大家看一下，看颜色是不是很漂亮？尤其是这个颜色，我看，滴掉了，这个 so 这个颜色，我的天呐，这个颜色再加上这两个粉色，还有这个颜色，这不就是？少女系 unicorn 的颜色嘛，它一共是有14个颜色，它上面这一排呢全部都是就是 shimmer 带闪光的，然后下面这一排呢全部都是 matte 没有闪光的，然后呢它除了就是这个粉色系，是一个就是色系为主，大家可以用它来打造，比如说棕色系，就是大地色系的眼影也是完全可以的。然后有棕色、紫色，然后这样的橘色等等大豆色，所以我觉得这盘就是可用性还蛮高的。然后呢，我先给大家刚才给大家在手上试了一下这盘的颜色，大家看一下啊，对比一下。就其实你看这些粉色呀，就是还有包括这个 so 啊。其实对于这个亚洲人的皮肤来讲，肤色来讲都是还蛮亲和的，我觉得还很柔和，所以呢，一会儿我们可以去试一下。然后第二样产品呢，就是这一个，大家看一下，Urban Decay 的叫做 Ultimate Ozone。它是一个叫做crayon based multifunction 的一个唇部打底。一般我涂唇膏的顺序呢，就是先涂一层润唇膏，然后是唇线跟唇彩。然后呢，但是呢，这一支呢，它就完全可以取代了润唇膏的作用。同时呢，它可以让这个颜色在你的唇上就是更长时间更稳定。然后因为它的盒子上有写，就是说clinically proven to make your lip colors last 8 hours，就是说能让你的唇色保持8小时。是不掉色，然后呢，究竟是不是这样子呢？一会儿我们一起来试一下。好，我们现在一起来试一下这个彩盘。然后呢，我打底的话呢，是用这个 base 这个颜色这一支，然后用它的这个大头蘸一些。好，然后开始上色。第二个颜色呢，我选的就是这个粉色。然后呢，我用它来勾勒出，哦，这个颜色真的很，我觉得它应该会，这个彩盘的那个颜色应该会比较容易粉，应该比较容易碎。然后因为它的真的很软，然后呢，这个颜色我会用它来勾勒出我的这个眼眶。然后用小陶。然后也是同样蘸取这个粉，哎，这个粉色的颜色，然后呢，用它来勾勒你的这个下眼睑，从眼尾开始，这样。我们接下来就要上这个比较疯狂的，就是我刚才已经迫不及待的那个颜色，就是那个 so。然后呢，我用它就是来加重我的这个眼尾最深处。然后呢，我还是要同样的在我的这个下眼睑的下面加一点眼尾处，做一些点缀。我还是不太满足于这两个颜色，所以我打算再加一点这个，就是这个紫色，它叫celestial 这个颜色 celestial，我打算在眼上也加一点，用小头这一面，然后这个颜色。它是带闪光的，所以呢，用它做一些点缀，点缀在这个位置，差不多。最后一步呢，我想用这个 base 再
就是让我的这个轮廓再鲜明一些。在被子之上呢，我会加一点这个 Dreamer， 它是带就是基本上也是就是裸金色带一点 Shimmer 的。请关注我的频道哦，然后帮我点赞。今天我把我的眼线跟睫毛膏一起补上。好，大家看我这个粉紫色的眼妆是不是还是挺柔和的，也不会显得很突兀。然后总之呢，我觉得这一盘呢是我近期比较喜欢的一盘。然后现在呢我想给大家试的就是这一支，就是刚才那个 Ultimate Ozone 这支全部打底。然后我们现在先来拆开它，还有一个说明书，是这样的一个，就是很简洁的一个包装，然后它是一个无色透明的一个这样的颜色，我先不称之。OK， 然后因为他说就是他，最厉害的就是能帮你这个时间延长嘛，所以我想，我就今天不涂一个MAT。不涂 matte 的颜色，因为 matte 本身就是它就已经很持久了。那么我今天涂一个相对柔和一点的，就是比如说看有没有比较 creamy 一点的颜色，这个吧，我们来涂一支这个颜色。这个是之前我在韩国买的，就是 3CE 的这个唇釉吧。OK， 先来涂这个。它的还有一个就是比较好的功效，就是它可以减轻你的唇纹，因为我的唇纹就平常其实也没有好好护理唇，然后唇纹还挺深的，所以呢如果涂上比较就是 matte 的颜色的话，它就会很干很干，唇纹就特别的明显。这一支呢就可以帮我把这个唇纹都盖上。好，然后我们现在来涂这个。那我现在先等一等，我来看看它一会儿是不是就是很容易被擦掉。还有呢，我想跟大家分享的是这一个面霜，看一下。对，它就是这个Drunk Elephant 这个品牌的就是推出的面霜，它的名字叫做 Portini Polypeptide Cream， 富含蛋白的一个面霜。然后呢，这个面霜呢，它是荣获了，我看一下啊，是怎么说的，它是荣获了就是2018年的 The Cosmopolitan Skin Awards。 Drunk Elephant 这个品牌呢，就是这两年在美国是非常时髦的一个品牌，就很多的博主啊还有明星啊他们都会去使用。这一支呢就是说它是这样 brand， 这个面霜是这样 branding 自己的，就是说因为每天我们都会给自己做 smoothie， 然后会在里面加很多的蛋白粉，然后保持身体的一个健康，然后各种身体的这个能量元素的 balance。 但是呢我们的皮肤其实也这样 也需要这样的这个就是这样的保护，所以它呢就是给我们的这个皮肤相当于我们皮肤的蛋白粉。所以呢它打开是这样，它包装是这个外面有个纸盒子，也应该也是绿色的吧，然后呢是一个绿色的就是很可爱的这种很质感很好的塑料的一个包装，然后它打开之后是这个样子的，然后也很干净卫生，然后这样一按，哎，然后它每次出来这个量就刚好可以够我一次性使用，就是全脸加脖子的。把它拿下去给大家试一下，是在这吧。然后呢它就是比较润，然后因为我的皮肤呢是就是比较干，但是 T 区呢还是比较油的，所以就是基本上我买面霜就会比较谨慎，因为太干太油都不可以。但这一支我觉得还是很舒服的，首先涂上很滑很润，就是它虽然是这个霜的质地，但是完全不会就是有堵塞毛孔的这种感觉，就是觉得很清爽，而且它涂完之后呢就很水润，然后它的那个就是
产品的介绍也说它是保证你皮肤的水润以及弹性，弹性也非常的好，然后几乎没有什么味道，就是香气很淡很淡的香气，所以我觉得对于敏感肌来讲应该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这支面霜呢，我在录这个视频之前已经使用了几次了，所以就是每次都感觉很舒服，然后呢我觉得它还是一个，而且价格也不贵，是好像是六十几刀加税70刀这样子，然后呢我觉得是一个很不错的选择。好，我们现在一起来测试一下，就是这一支笔它的效果如何啊？然后我拿了一张纸，然后呢，我来看一下我的唇色。它其实还是会就是掉色，因为我这个唇色是非常就是薄，非常容易掉的那种。但是呢，它好的地方就是它有很多的颜色都附着在了这个就是嘴唇上，就是即便你擦的话。我现在给大家擦一下，我还擦得蛮用力的，因为看颜色其实还有，所以我觉得如果是它换成一个不是很容易脱色的唇膏的话呢，我觉得效果会很好。如果你喜欢我的内容，请帮我点赞哦。那我们下次再见，拜拜。